高兴请到双十国际的阿翔帮我们介绍红墨叉三最新的这一台 EVO。那请阿翔帮我们再解说一下新的叉三 EVO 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。好，大家好，相信红墨已经很久没有出过更新的车种了。上一代的 X3 也已经经过蛮长的一段时间了。那我们今天这台 X3 EVO 完全针对上一代 X3 的一些缺点跟性能做了很大的提升。那我现在开始为大家解说一下它不同的地方。首先我们来介绍的是这个防水盒的部分。那上一代的防水盒因为在这个旁边的漏后的部分因为太过于薄了，所以会造成伺服机在拉扯的时候会使整个二楼板扭曲，这也是上一代很多消费者很头痛的一个问题。那我们厂方已经把这个模具整个都做修改了，做了非常多的补强，那你的油门在拉扯的时候它已经不再有这个问题会发生了。然后第二个就是摆臂的部分，上一代的 X3 中间都是悬空的，那我们现在已经把整个摆臂都给补起来了，尤其在内侧的这个地方，整个都已经把它补得更为结实。那你在做撞击或是在飞跳台的时候，摆臂断裂的几率会更为减少。那然后不止更改了这个设计，而且我们连材质都做了更换了，用更高韧度的材质，所以让你在行驶中更无后顾之忧。这是摆臂的部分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呢，我们来看中叉的部分。中叉的部分呢，现在上面我们是使用碳纤维板，让这个中叉的部分更为坚固。然后大直尺的部分呢，由原本的48T 现在更改为50T， 就是让你在低速的时候你的油门在驱动的时候会更为绵密，不会有那种突然很冲击的力道，让你在行驶的顺畅度会更好。但是当然如果消费者还是喜欢比较爆发力的齿比，也是原本的 48T 是可以使用的，这是没有问题的。那我们在引擎的部分呢，我们把引擎的位置由原本的地方往后10mm，这个是针对要让我们这一台车子更为稳定，所以做的这一个车体的配重的一个重量的改变。那是不是相对中叉座也往后移的10mm？我们中叉座就是整个变反过来，反过来，可是因为反过来，然后再往后移的10mm就对了。对对对对对对对，了解。对，然后现在要讲最大的改变了，最大的改变就是在底盘的后面的部分了。那么现在后面整个是改为平整度的，跟上一代是翘的是不一样的。那为什么会做平整呢？就是因为我们要针对新的 X3 EVO 它的车性的稳定，那你可以在进出弯的时候在油门上使用的量更大，不会让车子更为安定的情况之下去驾驭这一台车子。那当然摆臂固定座跟原本也会不一样，会做更改了。它的整个后面的头影都是平整化的，对不对？是。那这当然是针对整台车的性能下去做提升，还有一些材质的部分。那我们这一台 EVO 的车子呢，它在底盘上面会配置两个孔，到时候会让消费者去放所谓的配重块。前面这个是配重块的锁付位置，是、okay. 然后这是配重块后面的位置。 OK， 那原厂出的配重块是大概多少克？原厂到时候会出所谓的一个选配的部分，那它会有25克跟35克的选择。所以前后都可以依照需求去装25、35。对。Okay. 那让消费者可以在不同的车厂，然后会自己的车子的配重上去作为调整。对。
那刚才有提到那个中差哈，好像是缸子有变比较大，对不对？是，对。那这个部分是跟引擎的配置位置有一些关联？跟引擎的配置有。引擎的配置上的话，我们现在大直尺改了50T 之后呢，会把引擎的部分往外移了，大概会在1mm 左右。好，这样子的话也会间接的让车子本身整个平衡会更为稳定，不会有一边比较偏重，一边比较偏轻的问题。是。然后新一代的X3呢，已经打破以往红诺的传统，在上盖的部分完全做上红诺的 logo 雷雕，让整台新车更为有质感。好像中央的斜支撑颜色也有做了一些变动哈。是，全部都从以往的金色的部分改为黑色了。好，那就是因为要让这台车更加的有质感，所以更改为黑色，加上雷雕的一个视觉质感，看起来比较简约干净一点的哈。是是是。然后刚才有提到那个，因为中央的那个大钢材有变到50的话，是不是整个扭力会提升？对，提升不少。对对对。所以呢，我们双庆国际呢，针对红诺这台车X3的车子呢，我们另外也会同步的，出一套所谓的旧X3升级的套件，让旧玩家呢能够再把他的X3拿出来，买了那个套件之后呢，把它改上去，它就可以成为新的X3 EVO 的车子。好，我们请阿翔帮我做一下整个总结哈。好，那我们为这台X3 EVO 车做一个结论哈。那我们这台车呢，主要呢就是因为呢它动了底盘的部分，让后面的整个底盘变平的关系，再加上我们把引擎往后位移的10mm，然后导致我们这台新的X3可以让车子更为稳定，然后更为就是遇到不好的路面的时候呢，它的车子会属于比较安定的情况之下来过这些不好的路。好，那车体的部分呢，因为我们更改了摆臂的这些材质跟它的结构，让我们这台新的X3呢，在前摆臂的部分已经不像之前那么脆弱了，让玩家不论是你在平常玩或是在比赛，让你的故障率会完全的减少，会让你玩得更有信心。OK， 好，我们谢谢阿翔帮我们做这样一个完整的介绍，谢谢。好，谢谢，谢谢。Hate is not the feeling that keeps me alive. Hope is not the reason why the shoots above the law.
song song, little thing of Tom Lee's.